来这一首了，爱玲坠落去。还有这个就从内行的免看歌词嘛，那样唱啊，好听的歌。麦克风大声一点，好不好？窗外有阵阵的风好听哦，水。管他一天是多年哟，水了。只要有我的照顾，小仙头上2颗馒头。水，黄平阳先生，小贤偷藏2颗馒头。今天观众朋友这么多，好吧，现场把它拿出来。对，昨天不要再藏下去了。后来他终于真的拿出来，是水饺啦，不是馒头。水饺不够啦。水饺是女生把它垫高。没有，我是安全帽。我跟你讲，有一天我不是跟阿雅主持嘛，对不对？我呢太赶了，就他来才知道要穿这种削肩的，没有肩的。那怎么办？你今天这件怎么那么好玩呢？结果你知道怎么样？你知道吗？结果那个整个翻下来，大家吓了一跳。啊，你造了2只保利龙丸啊！我怎么没想到要用那个？害我们本来要吃辣根那个保利龙丸就不见了，被他偷走2个塞在里面。好，来，刚刚黄平啊，来小贤偷藏2颗馒头。只要有我的照顾，头前的路有我艰苦。好有 feel 对啊，来，很棒呢。棒。不免你来操劳。暂时来快乐过日，心事将伊当试变。改变像了天，我带你去看医生。好笑，这个好。改变像了天，我带你看医生。芭比，真心来经历一杯欢欢喜喜过一生。恭喜再来！爱你醉落去，莫想过去，过去算啥物？过来哦，嘿！用力，赶紧用力！啊靠！什么物件？赶紧用力！我来知影什么用力？皮洋哥，对嘛，恭喜黄平阳再得1分。爱你过一个好暗暝，我的爱情坠落去。来喽，还有。爱情爱情我一改，爱情来，我跟你讲，你唱了吼，有就爽的你听。有一个说吼该改的歌词对不对？然后自己还又回来原来，然后拍戏我过来。对，你把蛋关起来。对啊，我说没改啊。来，老师从那个间奏2小节给他，妙着。爱情爱情哎呦一代。哦，外国片看太多了哈。林丽文小姐，来，爱玲哎呦一代。他少一个字哎，哪里不对了？他少一个字，应该要不带才对了。哦，跳跃。便当店老板哈，他这个因为他在店里面一边做便当。我去过日本2年嘛，所以学的东西有一点点我会。真的吗？你到日本也会去那种深圳？是被球电到的时候啦。没有那个电视就可以看到了。我现在日文总整理一下，亚梅的是这样，等于是不要。是这个意思。清楚嘛？亚梅的。但是不要不进来，好不好？我们可不可以只看那个中文发音的片子？好恐怖！蔡小虎果然是卖肉出身的。平阳，看看。爱你
爱恁哟咿哟咿哟咿。水啦！水落去，莫想过去，过去算啥物？爱人哟咿哟咿哟咿，爱人哟咿哟咿哟咿，话若要讲头期，我的目屎陪陪你。黄皮啊，喂，我的爱人水落去，为了公头机，犀利，我的目屎就陪陪你啊！恭喜黄皮人再得1分。